11月10日是王立新大女儿王唯一的生日，王立新写歌庆祝女儿两岁生日，并配文：宝贝唯一，今天是你两岁生日，爸爸就为你写首歌当做生日礼物吧，生日快乐。王唯一坐在爸爸对面，也拿着一把小吉他，嘴里在学爸爸唱歌，父女对面而坐一起唱歌，画面温馨有爱。网友纷纷表示，这个小宝贝太可爱了，太萌了，没想到男神还有这么温暖的一面，真的好想亲亲小可爱。王立新帅气可爱，有海豚音王子之称，他音质很特别，唱功不俗，活泼开朗的外表和酷似陈冠希，给人一种坏坏的感觉，嘻哈的风格，帅气的外表，穿透力极强的声线，展现出王立新是一个音乐型男。王立新1989年1月18日出生于湖南省常德市，中国内地流行乐男歌手、影视演员。